伯父好，就是你小子闹得满城风雨，要娶我们家丁香啊？哎呦，我也没什么好回敬你的。哎呀，那我就回敬你一杯啊，茶。哎，来来来来来来，哎，来来来，哦，准姑爷，谢谢伯父。 来来来，哦，郑姑爷，小姐，老爷郑姑爷有话要说。我问你啊，你真的是前朝皇室？我其实是……什么？刘一泽，你着陆他的道了，放我出来，我能帮你。说，你到底是谁？我。 相信我，否则一旦落下，丁香可就嫁给别人了。我，齐玉，你没事吧？郑姑爷，你还没有回答我呢。爹，你就别问了。我是齐王的后代啊。 你为什么总是不相信我呢？可这是我的命啊！啊，对对对对对，你俩的婚事就是命中注定。小姐，小姐是你吗？ 你喜欢我的身体吗？喜欢。那你摸摸我，你摸摸我，你摸摸我，不敢，摸摸我，不敢，摸摸我。那你就是讨厌我，你讨厌他，我帮你杀他好不好？我帮你杀了他，我帮你杀了他。 丁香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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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丁香啊！不不不不不！不能！丁香，丁香，我要杀了你！我要杀了你！丁香啊！ 杜姐，先藏几坟一炷香，相传信息通八方，今朝有事来召见，各路神仙速灵堂，急急如律令。 灵九，等我元神恢复再来找你。你等着！林泽，收手吧！林泽，快杀了我！快杀了我！小心！快杀了我！小心！快杀了我！小心！放住他！林泽。
光速现，复护真人，急急如律令。小心，小心，小心！没事吧？没事。那红妖呢？被我杀了。师傅，你真厉害。小心，小心，小心。嘘，那只狐妖还在。因为林天师表现得过于正常，所以我才没敢讲。你怀疑我师傅？怎么可能？我师父是群魔天师，怎么会被狐妖控制？每个人都有软肋，这只狐狸就会利用这些。师父，孽畜，休要在此胡言！师父，怎么回事啊？他把你们骗到这里，好来吸干你们的阳气。胡说！你这只蠢狐狸！看我灭了你！等一下，师父。小心是只好妖啊！一泽，你们全都被他迷惑了。若要再拦我，休怪我无情。小心！你疯了！我师父绝对不会滥杀无辜，你才是那只恶妖。真是不好玩啊！竟然被你们发现了，那就全部都死！妖怪，你把我师父怎么了？我只不过变成他女儿的样子，他就下不了手了，活该被我控制，被我奴役。那我就把你从我师父体内逼出来！扶我起来！Ah!
这些愚蠢的人呢？现在哭有什么意义？你们贪婪、自私，所以才会被我利用啊！小乔破了，不要！